Smoking room.吃了狗吧，然后培根跟鸡胸肉，我们吃了什么？我吃了菜，我也知道你吃了菜，吃了什么菜？我刚吃了卤白菜了，然后还吃了洋芋。哎，它的早餐比晚餐好吃很多。我刚吃了，看起来跟吃起来都比晚上好，可是我觉得它的东西都不够热，不知道是它那个保温器还是什么，对不对？对，蛋很热啊，蛋是现弄的，很热，两个人帮你煎蛋呢。对对对对对，对啊。 它这是磁铁的，不会掉。你刚弄坏了。啊，不会掉。然后你要使用的时候把它拿起来，它这个洞就会打开，你就可以用了。对，倒出来。这样子，再放回去。哎，关起来。那就吸回去了。所以如果你想要调戏它，你就疗愈嘛，我看嘛，还好，因为它拿起来的时候也是要用点用力。 疗愈不能太用力，疗愈要轻一点，对，要轻一点。它的早餐比它的晚餐好吃，菜色也多很多，面包种类虽然不多，可是吃起来还不错吃。我们刚拿了一个可颂是好吃的，蛋也煎得刚刚好，料也蛮正常的。好的，有一些饭店啊，就是虽然很大，但它那蛋卷都煎得很不美，他们煎的还算蛮美的。还有什么我想想？ 还有老爸觉得有一点很值得夸奖，就是他的早上刘海。真不知道早上刘海你刚刚干嘛？吃饱就想睡觉一下。睡觉。对，吃饱感觉就是要睡觉。去游泳啊！我们去游泳吧。马上就去游泳吗？休息一下去游泳。对啊，感觉休息一下再去。 我们家游泳，他用的非常漂亮，然后那边有摩天轮。I slowly have forgotten to remember about you, babe. If this is what all lovers do, I'll find another way. The way I fell in love with you is far from me today.
love to fall right back into the way we used to play. 这好像薯条、哦，好像薯条哎，这很好玩吗？我先去看妈咪在干嘛。他的泳池进去就是健身房，新店蔡琳应该在运动，去看一下。他有一台新，我没有看，没有用过的机器，是大腿这样左右两侧，好像扭扭机哦。对，可是他其实大腿要一直用力，感觉你的侧面会比较用到力。对，所以哦，这个地方真的很少运动到，所以好酸哦，我十分钟就喘到不行。我现在要转站别的机器，因为我这样动不了半小时哦。它的健身房的 view 一样非常漂亮，因为现在人非常多，不方便慢慢拍，就是大概长这样子，就是器材也非常的多，很是一个很舒服的健身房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它的健身房的器材也是高级货，都很新啊，还有荧幕，哇哦、wow 欸！这个牌子上次就上次威斯汀那个牌子，对我喜欢这个健身房，而且光跑步机哦就有。一二三四五六七，七台跑步机，而且都对着美孚大饭店。哎、欸，这个是什么 ？NFC 是什么？我不晓得，对，是一个是高速公路那个过卡那个叫做那叫什么 ETC 啊 ？ETC 跟 NFC 是无线感应配对用的。那感应什么啦？感应你的手机吧。感应我的手机啊，还有蓝牙，买一台就给我。快破百万的时候，我就买一台给你。还差90万而已啦，快了。那也差太多了，还要再努力。啊、可是这个机器，他们家机器真的很不错。Remember about you, babe. If this is what all lovers do, I'll find another way. The way I fell in love with you is far from me. 来唱一首歌，唱什么？代表你对万豪酒店的心情。哎，这很难哎。很难吗？真的。比如说，我现在满脑子都只有一首歌。什么歌？就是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。他们刚一直在听这个、啊。好好，有人月经来，心情在不好，因为我们有白金会员，所以我们4点才离开。对。所以在最后的时候，我们还是来了浪局吃了一下东西。来，说说你对这间酒店的看法。我觉得台北万豪酒店，它的。台北万豪。其实我觉得台北万豪酒店它的设施其实没有非常的多，它就是提供了一般比较商务型的设备，健身房、游泳池、会议室，然后行政的 lounge 大概就这些。可是它这些里面啊，它的 lounge东西我觉得他吃的的部分稍微比较普通一点，可是他服务的人员素质都很不错。那他的游泳池游起来很舒服，里面救生员也算亲切，是我们近期以来在台北遇过救生员算非常亲切的。还有一点非常棒，就是他的地理位置非常好，第一离捷运站超近。有吗？很近啊，就跟美孚也在旁边。要大声一点。没有，我觉得它其实它斜对角就是家乐福，我你再走几步就叫大直美丽华。那生活机能普遍算不错，你在附近你要逛大卖场啊，想要买东西，就是都很方便。然后它的视野很好。哦，对对对，它的 view 是我们看最近来的饭店当中，就是你会觉得这一间饭店的。景色不管是白天看晚上看都非常漂亮的一间饭店，不管是在房间、在健身房、在 lounge 或者在三温暖都一样。三温暖游泳池不是，那不算三温暖吗？或者在厕所，或者 在烤箱，你都会觉得你会被一览无遗，所以它的视野非常棒。对对对对，就是你脱光洗澡的地方也都会被看到很明显的那个。对，每这一间饭店看那个机场好漂亮，漂亮到不行哎。对，不过整体而言呢，还是一间非常舒服的饭店。它的价位啦，没有到很高，就是我们四个人
吃吃喝喝不含早餐是7000块，所以还蛮推荐大家，如果有来台北，这间万豪酒店也可以纳入你考量的范围。嗯，我们明天见啦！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Like the moon needs the sun, we don't care about the others. You set my world on fire.